恶作剧之王浆果想到了一个小把戏，这是最有意思的万圣节。今天和平时可不一样，因为万圣节快到了，浆果得好好的布置布置他的奇妙小镇。浆果甭提有多喜欢万圣节了。那么，万圣节的时候，朋友们都会穿些什么呢？奇奇大变吸血鬼。包包呢，变成了魔法巫师。咪咪和赛普则要吓吓浆果。哪儿有那么容易呀？秀秀种了一些南瓜子，但是它们没有长大。没有南瓜灯的万圣节可不像样啊！恶作剧之王浆果想到了一个小把戏。告诉你，这些彩色的扣子充满魔力，转天就能种出万圣节的南瓜。那天晚上，等大家都睡着了，浆果偷偷跑出来，他开始行动了。橙色气球，一个气筒，还有颜料，你能猜到他要干什么吗？太棒了！神奇种子真的一晚上就种出南瓜来了。但是这个还不够大呀，而且还要长出更多的才可以呀。秀秀找浆果要更多的种子，他想要每个人都有自己的南瓜灯。这可苦了浆果。大家好奇，这些神奇的种子
是从哪里弄来的呢？但是浆果哪儿敢告诉他们呀？这些南瓜还是不够大，不够大呀！浆果又花了一晚上的时间给南瓜打气。直到这只南瓜是他们见过的最大的。好了，南瓜成熟了。别，这只南瓜只有浆果才能摘哦。最麻烦的事情要来了，秀秀要把这南瓜雕刻成南瓜灯，工具是一把小刀。浆果可不能坐视不管。南瓜怎么跑到树上去了？砰的一声，炸开了花。原来是气球。浆果这次出丑出大了，可是秀秀却觉得好有趣呀。秀秀决定把这些气球都戳破。但是，原来有个真南瓜一直都在成长。
奇妙小镇的万圣节，因为有了南瓜灯，好看极了。大家都觉得这是最有意思的万圣节，一个有魔力的万圣节。